暂时把剩的瓦锯了一下搭上去，但是还没有固定，因为还没有一些需要的螺钉。然后这里就可以清理出来，水管就可以接过来这里，因为洗衣机它只要放这个位置，这里要接一个水龙头。感觉要固定的时候，这个长的还是要放在前面去，因为前面那里是放洗衣机的位置，中间这2块放在这里后面来。